阿莹，一下来就能看见我。虽然现在说这些可能没什么用了，但是我还是想跟你说一句，对不起。你聪明的时候就让牙痒痒，没事，我走了。好，笨的时候是真笨。哎，哎呦，让他们停车放人，叫他们放人。这就是一匹不懂人伦的恶狼。逞什么强？就算是他亲爹，你这个疯的人，他照样下嘴。所以别惹我。我求求你，就给我留一条生路。我不想有任何的改变。我想。求求你。乖，听话。他跟你可是有深仇大恨。他图什么？他图什么就不劳您费心了。满意吗？记着，欠我条命。明明是你欠我。好，那我欠你一个。怎么了？他对你动手动脚了？阿莹，你怎么不关心关心我啊？别闹了，你怎么今天看起来怪怪的？别总皱眉头，小心出皱纹。我们不能再来了。阿莹，送你的礼物。